别等话，不会来接你的。没回复就是不来接，我是男人，我懂。哎，我让你早下班，你怎么恩将仇报啊？你不是说自己耍大牌吗？我就是想试试，想干嘛干嘛，什么感觉？七七 Linda， 你也太幼稚了吧！我的粉丝管这叫反差萌。哎呀，别看了，我说了不来接了，你怎么不听呢？ 他跟你不一样，怎么不一样了？他就不幼稚了。幼稚。去工作吧。他那叫反差萌。出到门口了吗？我们已经出来了。 苏苏沫，衣服在客厅，记得收啊。给我钱了吗？就让我收衣服。鬼医，你有钱吗？我公车卡里没钱了，给我2块钱。钱包在我大衣兜里，自己拿吧。 上次在餐厅门口打印的。我问你怎么会有？我也不知道。给你5块。鬼医，你把话给我说清楚。鬼医，鬼医。